Hello， 大家好，我是 RYC Rice 翟修文。然后有的朋友已经复工了，然后有的朋友呢即将准备开始复工，所以说暖心心小宅在这里准备给大家分享一些我了解的小常识。第一呢，就是在这个疫情还没有完全结束期间，更不能掉以轻心。然后在出门的时候呢，要必备口罩、消毒湿巾、纸巾，还有免洗洗手液。消毒湿巾它可以擦很多可能会接触到病毒的一些东西。然后呢，在我们这个通勤的路上，第一，如果你离公司比较远的话，有两条，打车和乘坐地铁或者公交。打车相对来说会稍微安全一点，因为它会接触人比较少。如果说乘坐地铁和公交的话呢，就是要格外注意一下，因为可能会接触的人流量更大一点，所以要慎重慎重慎重再慎重。如果说路程短的话，就建议选择一些比较低碳环保的，而且还更能够强身健体增强免疫力的方式，就是步行或者骑车。接下来呢，在上班的路上更要格外提醒，因为有很多上班族朋友们，就很多人会在地铁上或者在公交车上或者是在上班的路上走着路的情况下，都会吃一些就是早餐，像比如煎饼果子，然后这个肉夹馍、豆浆、红枣味的、香草味的等等，反正就是一些美食会在早上上班的路上吃。在我们的疫情期间，尽量还是不要在路上吃东西了，不要玩手机，容易有病毒附着在手机的这个表面上。如果说因为工作原因或者是等等必要情况下必须要接触手机的话，在用完手机最好还是用消毒湿巾，对吧？就必备的这种东西就起上用场了。出门前必备的这个消毒湿巾还有免洗洗手液，对这个手机还有自己的手，对，进行一个彻底的消毒。在进入办公区域之前，建议大家自觉接受体温的这个检测，一般在37.3度以下都是正常的体温。建议自己在家隔离不出门的朋友，也尽量每天都对自己进行一个体温检测，对自己负责，对家人也负责。我们在区内以后，把身上的衣服啊、包都脱下来以后，尽量去洗一下手。然后我们在那个进办公区之前，电梯内我们也要戴好口罩，因为电梯内它是一个属于密闭的空间。然后尽量其实还是，如果楼层较低的话，尽量建议为走楼梯，因为走楼梯它既能防止这个病毒，还可以强身健体增强免疫力。然后我们如果说楼层比较高必须要乘坐电梯的话，在按电梯按钮的时候，尽量也不要用自己的肢体直接接触那个按钮，我们最好用出门前必备的纸巾抽出来一张，按一下按钮，然后把纸巾包起来扔到垃圾桶里。接下来我们就进入了公司里面，我们到了自己的工位上以后呢，先用包里的这个消毒湿巾将常接触的一些工具物品等等，将电脑啊，对不对，这还有桌子上的一些什么植物啊，然后一些文件夹等等等等，我将这些物品进行一个擦拭，用这个消毒湿巾。我们在自己的工位上喝水啊等等的话，建议还是自带水杯或者是矿泉水，然后一天之内要多喝烫水。然后在工作期间，尽量把一些见面和会议改为线上的模式，我们尽量还是以这种手机视频啊或者是语音等方式解决。对，线上反正怎么样都行，最好线下不要乱见面啊，我们在这个疫情期间保护好自己，保护好他人。我们在这个工位办公的期间，最好全程都要戴口罩，就是我们整整一天
都要戴口罩，因为我知道就像那种 N95 的口罩戴一天可能确实会耳朵会特别疼。然后之前看到一些那个央视的新闻说可以用那种就是礼物盒那种把，就是像比如你买了一箱酸奶啊等等的，这种酸奶上的那个提手那个把就可以放到耳朵后面，就当做你的耳朵，然后把那个 N95 的口罩挂在那个把的后面那个钩上啊，就是看在就多看新闻的好处就出来了。然后唯一一个可以摘口罩的时间就是在你吃饭的时候，最后在工位工作期间尽量常开窗通风，对，然后勤洗手。最后就是在我们刚才说的用餐的时候，首先我们的饭前饭后要勤洗手，这是幼儿园就是懂的道理啊，就不说了。接下来呢，我们要礼貌拒绝聚餐，然后尽量不要面对面的用餐。如果有人对你发起了一个聚餐邀请的话，我们在这个不得罪别人的情况下，好好的就跟别人解释疫情全部结束以后就是好好的聚餐。最好就是自己在家里面早上早点起，也可以做一些比如蛋炒饭啊，就很快，蛋炒饭非常的快，又有营养又好吃。然后不要吃陌生人给的食物，就这条妈妈从小就教给我们，就不要乱吃陌生人给的食物。点外卖的时候呢，我们尽量不与这个外卖小哥发生直接的接触啊，因为这个估计现在外卖小哥也并不是很想跟我们进行一个接触，就因为大家都保护自我防护意识现在都比较强了啊，我们尽量还是跟外卖小哥以这个电话联系的形式约定好放在某一个地方，然后我们自取，这样对大家都比较安全。然后拿到外卖以后呢，我们首先要把这个包装扔掉，扔掉以后呢要洗手，洗手之后再用餐，用完餐以后再洗手。对，第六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每天在工作结束以后回到家，晚上吃完饭以后进行一个非常简短的非常简单的可以在家完成的一个运动。比如我现在就很认真啊，我没开玩笑啊，我现在每天都会做平板支撑，然后一天在10分钟左右，如果累的话就7-8分钟。然后在这个平板支撑做完以后呢，再做100个仰卧起坐，这样的话既锻炼了身体，增强了免疫力，还能够让自己的夜晚变得更加充实。然后以上呢就是我们的复工防疫手册，希望大家有更多的防疫小知识的话也在评论区写出啊，然后提供我们大家所有人去学习。拜拜。